陈灿机械 GM3020AH5 箱板加工中心，台面采用真空吸附形式，可调节式移动吸盘，可升降滚轮，气动定位工装，可多个功能任意组合。龙门采用国际先进的双横梁桥式龙门结构，5轴距加机械轴，聚铣复合动力头，5轴距片头可以实现任意角度旋转，无极变角。适用材料：铝、钛木、碳纤维、木材、玻璃钢、PVC 等材料，适合汽车内饰、房车保温板、厢式货车保温板下料造型加工，适用于成型冷藏板材的内切、打孔、公司洗槽、洗平。现在进行的是钢件钻孔演示。自动换刀库可放置多把刀具，无需人工操作，自动更换加工刀具，提高加工效率。现在进行的是钢件公司演示。轴距片头可以实现任意角度旋转，无极变角。输入编辑好的加工程序，锯片垂直沿 X 轴 Y 轴方向切割，实现复合板的外形轮廓尺寸切割修正。在房车、冷藏保温车箱板加工中具有安全性高、加工效率高、自动化程度高等众多优势。陈灿保温箱板多功能加工中心是由山东陈灿机械设备股份有限公司技术中心承担研发测试，由公司特聘的台湾高级技术顾问指导生产装配的高档非金属数控机床，已通过国家科学技术部的科学技术成果产品审核鉴定，填补国内空白的同时达到国际先进水平。自动更换刀具，加工完成。点赞关注不迷路。